如果你的产品售价呢在22刀到25刀之间呢，你可以尝试去把你的价格改为25刀多一点，因为对于亚马逊的非 Prime 会员来说呢，如果订单不足$25呢，他会支出额外的运费的，它的总支出呢可能远远大于25刀。